今天吃什么呀？今天我给你解锁一个五花肉最时髦的做法。大家看我买的这块五花肉好吧？我还买了一包金针菇。今天啊，咱就用它俩做一个特别好吃的金针五花肉卷。先把金针菇的根部去掉，洗洗它，攥干水分，再把五花肉切成片儿。先把这肉皮啊剥下来。就看到大家微笑的脸庞。把这五花肉啊切成薄片，一看就有食欲。把这切好的五花肉片铺到板上，再把这金针菇啊撕成小朵，金针菇放上来，这样一卷，拿根牙签这样把它固定住。这样一个就卷好了。这都卷好了，再上锅啊，把它煎一下。电饼铛热了，喷点油。这一面煎的微微发黄了，再给它翻个面。这一煎啊，香味都出来了。再给它勤翻着点面，煎到表面金黄，把它盛出来。煎好了，咱再调个灵魂的料汁儿，放2勺生抽，再放上2勺清水，来点松鲜鲜，放点蚝油，再放1勺淀粉，搅拌均匀。再准备点蒜末和小米辣，这个蒜啊可以多准备点。这料啊都准备好了，现在开始做。起锅烧油，先把蒜末和小米辣放进去，把它炒香。把料汁倒进去，大火煮开，倒上肉卷儿。嘿嘿，刚才忘了放盐了，咱就现在放点盐。好了，盖上盖儿，让它焖上3分钟。时间到了，撒点葱花，关火出锅。大家看我做的这个小菜真香啊，看着就有食欲。我先尝一个，记得先把牙签拽下来，要不然扎着嘴。哎呀，真香啊，香迷糊了。有想吃的姐妹给我点个关注，和我一起做起来吧。